亲爱的朋友，历史印记是探索历史深渊、揭秘历史名人的频道，目的是深入挖掘那些改变世界进程的伟人们的生活和成就，感受改变历史进程那些人所带来的力量。我们将视频分为10段，前9段为名人从童年到老年的故事碎片，第10段为名人给历史烙上的印记和名人的趣事。封面图的内容会在第10段展示，你可以在进度条上看到段落标签。感谢你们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请点赞支持，谢谢观看。Historical Fragments 1。小时候的孔子极其聪明好学。据《史记》记载，孔子7岁时，他便开始模仿古代的礼仪进行祭祀的仪式。他用小石块和枯枝作为祭品，模仿大人们的动作，非常认真地进行祭拜。这表明孔子从小就对传统文化有着浓厚的兴趣和天赋的领悟能力。随着年龄的增长，孔子的求知欲更加强烈，他常常向镇上的长者请教各种知识，不论是礼仪、历史还是音乐，他都表现出惊人的记忆力和理解力。村中的老人们都很喜欢他，乐意教授他知识，而孔子也总是虚心学习，从不自满。Historical Fragments 2。另一个关于孔子童年的故事展示了他对于学习的热情。孔子小时候家境贫穷，没有钱购买书籍，然而这并没有阻止他追求学问的渴望。他经常借邻居的书来阅读，甚至记住了许多书中的内容，通过重复朗读来加深记忆。这种自学的精神在他后来的教育理念中也有所体现。孔子认为学而不厌，诲人不倦是教育的核心。他不仅自己在困境中坚持学习，还鼓励他的学生们要有持之以恒的学习态度。这种影响力延续至今，启发了无数寻求知识的人。Historical Fragments 3。青年时期的孔子对社会秩序和道德规范有着深刻的洞察。据记载，孔子曾在鲁国宰相的府邸做过管理图书的工作，这份工作使他有机会接触到大量的古籍，深化了他对历史和政治的理解。通过这些书籍，孔子构建了自己关于政治和道德的思考基础。在这一时期，孔子逐渐形成了他的政治理念，并开始公开发表自己的观点。他认为政治的核心应当是道德，而不仅仅是权力或法律。孔子强调，一个国家的领导人首先应该是一个道德的榜样，通过自身的德行来感化和引导人民。孔子的这些思想不仅影响了他的学生和追随者，也为后来的政治理论提供了重要的思考基础，成为中国历史上重要的政治和道德哲学的一部分。Historical Fragments 4。孔子在青年期间的另一个重要故事是他开始教学生涯。孔子认为，教育是改变社会和提高个人道德水平的关键。他开创了私人讲学的先例，不论贫富贵贱，只要有志于学习的人都可以成为他的学生。这是当时中国社会的一大创新。孔子教授的不仅是书本知识，更重要的是如何成为一个有道德的人。他的教育方法强调反思和实践，鼓励学生们通过实际行动来修身养性。孔子与学生们的关系非常亲密，他常常根据每个学生的特点和需要进行个性化的指导。这种教育方式极大地影响了他的学生，许多人后来成为了重要的政治家和思想家。孔子通过教育传播了他的道德哲学，这些教学活动最终形成了儒家文化的核心，对后世有着深远的影响。Historical Fragments 5。中年时期的孔子已经成为了一位具有深远影响力的思想家和教育家。在这个阶段，孔子尝试将他的思想实践于政治之中。据《史记》记载，孔子曾被任命为鲁国的中都宰，后升为大司寇。在这段时间内，孔子实行了一系列改革措施，包括严格的法律执行和推广礼乐教育，以期修复社会秩序并增强国家的治理能力。孔子的政治实践取得了显著的成效，在他的治理下，鲁国社会变得更加有序，百姓遵循礼仪，少有盗窃和争斗的现象。
这段经历不仅证明了孔子的政治理念在实际中的可行性，也加深了他对政治道德的认识和见解。Historical Fragments 6. 孔子的中年生活还包括了长达14年的辛苦旅行。他和他的几位忠实弟子周游列国，试图说服各地的诸侯采纳他的政治和教育理念。这段旅行充满了困难和挑战，但孔子从未放弃过他的教化使命。在这些旅行中，孔子经常与各地的智者和政治家进行交流和辩论，他的智慧和言辞吸引了许多人的关注和尊重。孔子的教育理念和道德观念逐渐在更广泛的区域内传播开来，他的思想也逐渐在这些地区扎根。尽管孔子在生前没有看到他的理论被广泛实施，但他的旅行无疑加速了儒家思想的传播。这些经历不仅丰富了孔子个人的生活经验，也为他的学说赢得了更多的追随者和传播的可能性，为儒家思想的后世发展奠定了坚实的基础。Historical Fragments 7. 孔子的教育和道德哲学，尤其是他的仁爱合理的概念，对世界文化和哲学产生了深远的影响。孔子的思想不仅在中国受到推崇，随着时间的推移，他的教义也传播到了东亚其他地区，如日本、韩国和越南，形成了一股强大的文化和哲学影响力。孔子的教育理念强调个人的道德修养和社会责任，这些观点被视为构建和谐社会的基石。他的思想被编纂在《论语》等经典之中，成为后代学者研究的重要文本。这些文本不仅在中国，也在全世界的许多大学和学术机构中被广泛研究和讨论。通过这种方式，孔子的思想超越了时空的界限，影响了无数寻求智慧和道德指导的人。他的教育方法和哲学理念在全球范围内促进了对道德领导和社会责任的深入思考。Historical Fragments 8. 孔子的影响还体现在他对现代教育系统和国际关系的贡献上。在多个国家，孔子学院的建立促进了中文和中国文化的学习，同时也加强了国与国之间的文化交流和理解。这些学院不仅教授语言，还传播孔子的哲学思想，增进了世界各地人民对中国传统文化的认识和尊重。此外，孔子关于和谐社会的理念在全球多个领域内被引用，用以指导公共政策的制定和国际关系的处理。他的思想为构建基于相互理解和尊重的国际环境提供了哲学基础。这些活动和努力展示了孔子思想的现代应用，证明了他的教义在全球化时代依然具有重要的实际意义和启发性。Historical Fragments 9. 孔子的教育和道德观念也在全球众多领袖和思想家中产生了影响。许多知名的哲学家、政治家和学者都曾引用孔子的言论来阐述他们的观点或制定政策。例如，孔子关于领导和道德的思想被用来讨论和实践良好的政治领导。在文化领域，孔子的影响也十分显著。他的教义和言论常常出现在文学、电影、音乐和艺术作品中。这些作品通过创造性的解读孔子的思想，使其在现代社会中焕发新的活力。孔子的哲学不仅是学术研究的对象，更是全球文化交流和互相理解的桥梁。通过这些多样的渠道，孔子的思想持续在全世界范围内传播和实践，其遗产仍在不断地影响着现代社会和未来世代。Mark of the Day. 从小镇曲阜的一个不起眼角落出发，孔子的人生轨迹是如何成就一代圣人的。在他成长的年代，欧洲的古希腊正酝酿哲学革新，而中国则处于春秋战国的混沌之中。那么，为什么在这个时期中国会显得相对落后？孔子这个名字在中国历史上恐怕无人不知，无人不晓。他出生于公元前551年的鲁国，一个贫穷但有着崇高理想的家庭。孔子的父亲虽然是一个有勇无谋的战士，却早早离世，留下孔母孤苦伶仃地拉扯着小孔子。在那个年代，中国人的生活充满了不确定性，战乱频发，人民生活在水深火热之中。与此同时，
古希腊的哲学家如赫拉克利特和毕达哥拉斯正在探索宇宙的奥秘和自然法则，西方的思想界已开始步入理性和逻辑的探索之旅。相比之下，中国的思想界仍深受神秘和迷信的影响，科学和哲学的发展相对滞后。然而，孔子的成长过程中，他显示出了对学问的无比热爱和对社会秩序的深刻洞察。他的家庭虽贫，却无法阻挡他对知识的追求。少年时期，他经常被发现在村中的学校里，聚精会神地听老师讲授古代的礼仪和音乐。这些传统知识成为了他日后思想的基石。通过孔子的故事，我们可以看到一个时代的缩影，一个伟大思想家是如何在充满挑战的环境中，用他的智慧和知识，逐渐改变了他所处的时代和后世的中国。这不仅仅是一个关于成长的故事，更是关于如何在逆境中找到成长道路的启示录。孔子的智慧之光不仅在古代照亮了东方，更在今天的全球化时代里继续发挥着深远的影响。他的思想，特别是关于道德、礼仪和政治的观点，被封为儒家思想，已经深深植根于东亚多国的文化底蕴中。更重要的是，孔子的教育理念和伦理道德观念，对现代社会的治理和国际交流具有不可忽视的影响。例如，在企业管理和国际商务中，孔子的仁爱合理的概念被广泛引用来促进工作环境的和谐以及跨文化的尊重。此外，孔子的教育思想强调因材施教，这一点在现代教育体系中被广泛采纳，激励着教育者们根据学生的个性和能力来设计教学计划。在政治领域，孔子关于君主与臣民之间应保持的正义和道德关系的思想，也为现代政治理论提供了道德基础，影响了不少国家的治国理念和法治建设。随着全球对文化多样性的尊重日益增加，孔子的思想也被越来越多的非东方文化圈所接受和学习。国际上许多大学开设了儒学课程，孔子学院的建立更是将孔子的思想和中国文化推广到了全球各个角落。因此，孔子不仅是中国历史上的一位伟大哲学家，更是世界文化遗产的重要组成部分。他对话语的洞察，对人性的理解以及对社会秩序的深刻见解，无疑为现代化进程带来了思想上的启示，也为历史的进程提供了道德的指南。在这个日益复杂和多元的世界中，孔子的教导仍旧具有着不衰的现实意义和价值。Celebrity Magnifying Glass。 孔子不仅是一位伟大的思想家和教育家，他的生活中还有许多有趣的轶事。其中一个广为人知的故事是关于他的音乐才能。据《史记》记载，孔子非常喜爱音乐，他能够通过听钟鼓的音色来辨别它们的制作材料和质量。有一次，他听到鼓声后，非常激动地说，这鼓是用淮南槐木制成的。后来人们检查那只鼓，果然如他所言。此外，孔子还非常重视礼仪和传统。有一次，他在路上遇到一个扛着猪肉的男子，按当时的礼节，扛肉的人应该让路给行人，但那人不但没有让路，还嘲笑孔子。孔子只是平静地对他说，野蛮人也可以期待有教养。这一回应显示了他即使面对无礼的行为，也能保持风度，表达了他对礼仪的坚持和对人性的深刻理解。孔子的一生虽然充满了教学和思考，但这些小故事让我们看到了他更为丰富和鲜活的人格面貌。这些轶事不仅深化了我们对孔子哲学思想的理解，也让我们感受到了他作为一个普通人的日常生活和情感反应。